好，我们刚刚下载了这个模型啊，下载了这个模型，好，是一个机器人，有点像蚂蚁造型的机器人。那下载完之后呢，档案在这里，好，我把档案放在这里。好，我打开它，你会看到这一个画面啊。那这个画面，其实你可以看到 render 的结果，因为它是用 cycle render 啊。抱歉，好像有点糟亮。好 ，OK， 用 cycle render， 所以我们可以选这个 render 结果，可以去看。但是如果做动画的时候，就不要这样做。好，否则的话会很慢的。所以 cycle render 只适合你比较想要看到美术的感觉。很糟糕。好 ，OK。那所以呢，我们回到 texture 的这个 texture 就是有颜色的。好，那这里你可以看到，这个是模型。但是这个是骨架，这是骨架，那骨架是可以操控的，但是我们要进到 Pose Mode 才可以操控，所以我现在进 Pose Mode。好，你会看到这个骨架操控很有意思哦，它这里有很多箭头，这种箭头就是你可以操控的点。那以这一个例子而言，你会看到通常在屁股后面的这一根骨架是这不是，这是手，抱歉，屁股后面的这一根腰部后面的这一根骨架是操控整只的整只然后呢，手后面的这一根骨架呢是操控手部的操控手部的。那当然，另外一只手后面的骨架就是操控另外一只手 ，OK。那脚的后面这根骨架就是操控那只脚 ，OK。好，这样应该清楚啊。那另外，我们把它转到前面来，你会看到 ，OK。现在呢，这一根脖子的骨架就是操控头的旋转 ，OK。那这一根骨架呢，就是肩膀。如果你要提肩膀，哇 ，OK， 可以这样子。每一个骨架其实你都可以，每一个骨架你其实都可以操控，但是有时候转会觉得转起来怪怪的。好，那这个就是操控的技巧。好 ，OK， 这里可以操控它的手肘的那个曲度。好，那。OK， 你可以看到这个前面这个往前面这个是操控它的手肘的曲度。OK， 那这样看会比较清楚。那这边呢是靠操控什么？操控它的脚掌的面向，脚掌面向哪里 ？OK， 这也是操控脚掌面向哪里？OK， 好，脚掌面向哪里？那这里。就是操控手面向哪里，那你要操控手部、脚部、腰呢？腰的话就这一根吧，这一根啊。那这个是操控整个身体啊。那如果你只想操控那个，就是中间这一段也可以，但是通常不会这样操控。好，所以我们现在看到这个画面了。那我们就可以来做动画了，怎么做呢？来，首先呢，我们把这个切成录影模式，录 ，OK。这时候呢，我稍微随便动一下，好，有没有？这边变黄色了，变黄色就代表它现在有一个关键影格。我这边呢，也稍微动一下，它有个关键影格。那你会觉得很奇怪，到底这个关键影格现在是
指哪个动作呢？我在这里，在十的地方再加个点哦。我十的地方，哎，等一下，十的地方加个点，我把这个手移动一下。好，你会看到它又一个关键影格哦。所以当我这样子回的时候呢，OK， 这手部有动，怎样？哦，从零格到十格手部有动，但是脚为什么没动呢？哎，脚我刚刚本来就只设了第一个关键影格，但是没有设第二个，对不对？所以它就没动。可是脚突然之间凭空抬起来也不太好，它变飞了。所以呢，我先把这个啊、哦、先放下了。所以我先在哪里先设个关键影格呢？现在在这里啊、哦，我先把这一只脚给放下来。OK， 哦，这样子。这一只两只脚现在是站直的，那接下来我在十格的地方呢，我让这一只脚抬起来 ，OK， 这样可以啊。所以你会看到往后的话会怎样？哎，这只脚，一手一脚，这个显然不是正常人的动作，对不对？哈，所以为什么这只脚抬起来，那个手会往后？不过我们是可以做这样的动画是没有问题的，哈。那但是有时候我们不太了解说到底我现在操控的是指是哪一只哦，因为在这一个画面上面其实它没有分说到底是哪一只被操控，那看得比较不清楚，所以我们可以切到动画模式哦，这里有这个本来是 default 哦，那我们可以改成 animation， 这里就会变成动画模式，那动画模式我们稍微切到相机视角，你就会看到 ，OK， 现在是相机视角。那我觉得这个相机视角不太好，我们想要看侧面，看这个面好了啊，这个面。所以呢，我稍微按 Ctrl+L 提领，让它变切到这个面。好，那我们可以看一下它的目前的结果。好，那这是下面的这一条，它只能够看说 ，OK， 哪里有插入影格，黄色的就是有，其他颜色就是没有。那但是在这里有很多点，很多点，这个才是我们真正插入的东西哦。所以我们可以把它放大看一下。如果你放大觉得不好放，你按 Home， 按 Home 键它会让所有的这个画面都可以在你的这个放大到最大，然后呈现。好，所以我们现在只差了零格和十格的地方，一格和十格的地方有影格而已哦。而且差了什么呢？差了这个 chain T， 配 T 和这个 chain T 哦，那也就是这几个，这几个，这个是手的，是 T A Y 哦 ，I K T A Y， 那这个呢是脚的，这只脚啊，那。这个呢是另外一只脚，好，所以我们从这里会比较一目了然，到底我们做了什么事情。那我可以缩小，我们打算做30个，好，所以呢，我们现在呢手这样动了啊，说真的，手这样动是不太对，这边的手应该倒过来，所以我觉得。稍微看一下它哪里不自然的地方。好，这个手绝对不是往后举的，所以我先让它呢，这里在第零格的时候先回到正常状态。好，正常状态。好，然后到第十格的地方呢，我让它，我没有选到，我让它呢手往前。好，这样好像批正步有点好 ，OK， 那这样子就可以稍微看一下 ，OK， 同手同脚好像也怪怪的，到底应该是同手同脚，应该不同手，所以刚刚那个好像才是对的，所以 OK， 同手同脚这个就是天兵啊，你知道当兵的时候批正步如果同手同脚就是天兵嘛，好，我们试试看啊，好 ，OK， 那。到了
二十格的地方哈、哦，那我们再加一个好了，这个二十格的时候，手把它放回来，放回这里啊、哦，那脚也把它放回来，放回这里。好，但是呢，另外一只脚把它举起来，好，放这里。那这只手呢，也让它举起来。嗯，好 ，OK。那这二十个，我们可以稍微看一下。哦，这个、怪了哦！你会发现另外一只手为什么没动呢？因为我们前面引格的时候没有插入关键引格，所以它到只有二十颗格有一个引格哦，所以我们得另外一只手的地方，在零格的时候先插入一个引格。好，反正我没有在做走路了哦，真的很奇怪哦，因为我觉得要做很好的走路，我真的还做不太出来啊。那反正有在动就对了啊。OK。那到了三十个引格的时候，那你就再让它动一下吧。这样啊。好，就这样。那你可以整个人飞起来也 OK。三十个引格的地方让它飞起来，好，这样 OK， 好，那你就可以看到，哦，这下有问题哦。第零个引格的时候它就已经飞起来，所以我们要在第零个引格的地方呢让它掉在下面。OK， 好，这样子，好，这样就不是走路了，这样是飞起来，好 ，OK。那你可以看到我们做了三十个，那当然最后我们跑赢的时候我们就跑三十个就好。好，好三十格，然后呢，看这里，啊、哦，动画的设定对不对？那我们设 AVI 档，然后呢，它的输出资料夹就输出到我们这一个 Robot2 里面。Robot2 好，就输出到这里。OK， 好，然后呢，我们就可以开始跑图了。那跑图的时候，你可以稍微看一下。好，那因为它是用 Cycle Render 了哦，会看到它有一块黑色的那个，其实它是正在跑图，但是分块在跑。那你会看到它慢慢的举起来。那现在我们跑第六章，它一张一张的动作啊一直在改变。好，这样比较看得到全身。好，那做还是我觉得拉还是有很多不自然的地方，但是这个就是你的经验，你要把它拉得很自然。那你可以看到这里啊，这里啊，这个有橘代表说这一点到这一点的部分呢是变动。好，那快跑完了，它现在已经走了。所以这个模型跑它只有三枚，跟我看到其他模型比起来它是算很小的，所以跑的也比较快。那机器人通常比较小，它那个真人的话通常比较大。OK， 现在跑完了，那我们可以播播看 play 一下。
那你会看到，怎么跑出去了？因为这个画面没有包含全部，所以我们稍微用播一下这边。OK， 那它跑出来的结果是长这样。好，大家清楚啊。有没有办法重复播放？不要放广告。好像没有看到这个功能，就这样啊。那你可以试试看用那一个模型，用刚刚的这个模型，或者是你想用别的模型也可以，但是你可能要确定一下那个模型不会太大，然后呢，自己拉一些动作试试看。那这个对你学关节骨架是蛮有帮助的。不要一次就是去试着创造自己的关节骨架和真人哦，那是相对太困难的动作哦。所以你先用别人的模型来创造你的动作会比较容易啊。那我今天试的结果是觉得这只不错哦，这只不错啊，还有很多只啊，像这里有这个有怪兽，有这种，这很多哦。它只有一颗眼球，这边都是 character 哈 ，character 就是角色，就是通常是有骨架的角色。好，那也有一些卡曼的，也有一些类似真人的，还有龙、狗啊之类都有。好，那如果你期末必须要用别人的模型是 OK 的哦，你觉得我要拍出来的东西感觉好行就行了，但是你用别人的模型，你要让我知道说那是别人的，而且是从哪边下载的。那像这个也不错啊，我觉得这个也不错。还有这个衣服哦，那不知道有没有瓦力。OK， 恐龙啊，还有像这个看起来就是小朋友最喜欢的机器人，对不对？2MB 还蛮小的，下载来看看。2MB 而已，比刚刚的机器人还小。下载一下。我把它解压缩。好，给到应该是这个吧，看一下。哇，这只好像更复杂，但是它的骨架是设成方形哦，它可以设成刚刚那种形状，也可以设成方形。那它现在在 post mode， 所以其实我可以拉，但是它这边它这边的这个显示出来，那我们可以试着拉拉看，不知道它的模型做得如何。好像不错，因为它这个角度都有考虑到的。但是要操控的话呢，它的操控点好像不是像刚刚那个如我们想象的那样，因为它是机器人的，感觉好像那个反向关节运动没有做的没有拉出来，所以变成你要一个一个拉。要一个一个拉，但是应该还不错，我觉得可以试试看。我现在先在这边插入一个录影，我可以先全选让它呢插入一个全部的一个，
然后这边呢选 mesh， 你会看到哇，通通都进来啊，通通都进来。好，那这时候我再来做操控，做操控，然后呢，我先去到十个影格的地方，我做这个。哇，这个不太好。放这里。好，就这样，十个一个，试试看。OK， 有。那手好像没有弄到，因为手在零个一个的时候没有设。十个影格的时候，好，这样就有了。好，那我们就跑十格试试看，跑十格。好，那这边呢就设一下。输出 AVI JPEG， 输出到这一个资料夹，630，然后呢，跑图，但是它每一张好像都跑得相对的慢很多。哦，所以不是档案小就跑得比较小，这不一定。所以这个就可以做变形金刚的动画，可以自己干白事。但是要做变形是比较困难，要做动作应该还可以。动画本身就是一个很慢的动作，那真正在跑的时候，往往我们可以用命令，而且呢是开50台下，那就整间教室你就来跟系助借说，哎、欸，今天晚上我要跑，或礼拜六我要跑，就跟他借啊，然后呢开了之后呢，你用命令列的方式，可以指定说我打指令，然后他跑第几格一格到第几格一格，然后你就每一台都给他下。不同的影格，最后去拼图，这样。通常他们是这样跑，那真正跑他们电影的时候，那个不得了。你知道，他们在跑电影的时候，往往是一整个算图农场，然后几千台的电脑，一直跑，跑了好几个月，才跑出来。那因为他们要求的品质高了，如果我们要求品质低的话，就不用跑那么久了。但跑到现在一个影格还没跑完，没办法，这个变形金刚就太复杂了一点了。好，那各位去试试看哦，自己做点动作。好。